现在也在考虑说把它封闭啊，把水放掉啊，我是实在很无奈。大烟秘境水中央惹争议，池水将抽干，恐成绝响。如诗如画的巴彦聚落现在不仅被封村，就连它里面的知名景点水中央也将看不到了。因为打造这一片美景的蔡文昭说，他要把水放掉，改种地瓜。我花了八九年的心血弄出来的，像小孩这样子在照顾他，我是希望把他发扬光大，变成这样不是我愿意看到的。等我们村落平静，大家谈得再有重建的机会了。我是实在很无奈。田园风情倒映在水面上，真的美不胜收。这片美景为巴彦聚落带来了人潮跟钱潮，但是却也撕裂了蔡氏家族的情感。现在花镇有利益，他们就要叫出来说要分钱，毕竟要提供劳力跟土地出来啊。你不能说空口说白话，你说我只想分钱，从来没有说过我要钱。就可以来宾阿扁了，阿扁塔龙虎不说阿扁塔，蔡英啊大小便，经济蔡人都踩到大便，整条路都被那个都被游客占去了，我们要走都没地方走。你别呀！你跑啥子？大家不能。好啥？你讲没啥？你快讲。我讲就讲。你今天我地无名，我条命，你别那边。安尼话好哩。啊，那菜那我点爱去呀。啊，你菜那两百种啥种啥？那个游客都很不守规矩，还搁那么放油的弄脏啊你。继续轰下去，不要让游客来。封锁线挡住了游客，但是却也让这里的居民回到了之前恬静的生活。他们说，这才是他们要的。土白中心何伯俊、杨麒麟，新北市采访报道。